脊髓损伤者在行动上多有不便，若要外出就医或者是上课，都必须依赖富康巴士的载送。了解伤友们的难处跟需求，在新竹市议员黄文正的热心牵线下，发和精品旅馆董事长徐庆明慷慨解囊，在22日大方捐赠社团法人脊髓损伤者协会一辆价值100多万元的富康巴士。长期来讲都有回馈社会的捐款呐、啊，那这次刚好朋友在 FB。我看到黄议员在募这台车，募了3年都没办法成型，那我觉得对黄议员的信任，所以我马上就决定说捐补这部车，就这样子。今天有能力就多少回馈社会，抱这个心态，就希望对社会是一个善良的循环。我们是要给有需要的人，而不是给想要的人，所以呢，我觉得这个活动真的是非常好。那我也希望能够借由这次的活动抛砖引玉，能够让更多的人能够受到感应，能够做更多的善事，让我们这社会更好。财团法人脊髓损伤协会理事长潘明星表示，在农历年前收到这一份大礼，真的是最好的新年礼物。感谢黄文正议员的引介，也感激徐庆明董事长热心公益，不遗余力，让行动不便的伤友们在新的一年可以不必为就医的交通而烦恼。我帮助很多很多，也不知道从哪里讲起啊。这个刚才我有讲过的是支援会员，我们的大部分脊髓损伤都是坐轮椅嘛，有的轮椅也在半路上故障，尤其是那个电动轮椅，它有时候下雨天的时候它会临时不会动，不会动这个一般叫一般的计程车也没办法回来，一定要我们这种的富康巴士去救援它，还有救鞋，还有救衣，有时候3更半夜。找不到人还是怎么临时，我们就可以用我们的富康巴士把它在急救或者是做任何事情。不止徐庆明董事长大方捐赠，智捷科技公司董事长曾国强也响应了这次的公益，捐赠了15万元的现金，要帮助脊髓损伤者更换医疗器材以及各式的医疗需求。来自企业的爱心也让寒冬的冬季多了几分温暖的氛围。凯博新竹解书旗采访报道。